我其实会有一些顾忌啊，就怕你们说我这个太接地气了。但是还好啊，因为这就是正常人嘛，我不能说我接不接地气这件事，就我还挺正常的。昨天我不坐飞机回北京嘛，从长沙嘛，然后呢坐飞机呢，我坐飞机之前呢，我就刷微博嘛，啊，我刷微博一般都会刷什么呢？就一般我看看谁，我对哪个艺人挺感兴趣，就对这个刘宇宁挺感兴趣的。我就搜这个刘宇宁的这个关键词嘛，看看实时里都有啥。一般我就挺关注这个人的嘛。然后呢，我就搜到一条什么呢？搜到一条微博，顶上写着什么呢？顶上写的，我的天哪！我刚才还在吐槽，每次坐飞机都看不到帅哥，没想到摩登兄弟刘宇宁就坐在我后面，哇，本人好瘦、好高、好帅呀！我就往我座位前面看了一眼，是他发的吗？就是你那种感觉很奇妙，你知道吗？我突然觉得我好像座椅都不应该放倒，我应该坐正一点了。我觉得好像是啊，我会有这种感觉啊。就这么巧了吗？就是奇妙，真的是啊，奇妙的惊喜。然后呢，于是乎呢，后来因为我坐飞机啊。就是有个习惯，我是莫名其妙的就在家就失眠，就坐飞机坐车就困得不行。我好像感觉就是我只有在动的这个飞行或者行走的这个地方，我才能睡得特别踏实。然后呢，我过了一会儿就不行，我就睡着了。然后睡醒了之后呢，我团队的人在我旁边嘛，说这个老板啊，你知道吗？你刚才打呼噜了。啊，真的吗？他说是啊，这个非常的响亮。然后我们也不好意思推醒你啊，但是你那个呼噜声音有点大呀。然后我工作人员就有点慌了，当时说要不我放点歌掩盖一下，当时放点歌掩盖，其实会都知道这刘宇宁坐这个飞机啊，在那呼哈的在那。你前面那个人女孩刚发了一个说又高又帅啥的，你这个睡觉跟他呼哈的，我说我也没那么累吧。我今天就想了一天这件事儿，我就在想，我周围那些乘客听没听到？就很尴尬啊。你说我完全没有偶像包袱吧？就是没有什么偶像包袱，但是飞机上打呼噜这件事儿还是得有一点的啊。啊，你说我有偶像包袱，我就不存在什么太多偶像包袱，但是这个东西有点就是尴尬。我说你的呼噜声音是最好听的，你快闭嘴吧！打呼噜这个声音还有好听与不好听啊？这呼噜这个东西还是有旋律的，是吗？哦，就是有说，哎，这个呼噜音色非常的高亢啊！我觉得这个呼噜吧，我感觉它这个呼噜是从头顶这个头声发出来的啊。这个人呼噜就相对来说鼻音比较重啊，这个就是胸腔共鸣比较多，这是胸腔共鸣，鼻音比较重是这样的，头腔比较重是这样的。好像区别都不太大，反正都不太好听。就是这个东西还分打在调上，没打在调上是吗？啊，哇，打呼噜也有分好不好听啊！我的天哪，行吧啊，希望你找一个老公是打呼噜的啊，加油，多听听美妙的声音啊。有朋友说我老公睡觉就打呼噜，是不是？嗯，那你告诉我干嘛？我也不跟你老公一块儿休息啊。有朋友我室友打呼噜，你把你的手机声音开大点儿，快！你现在把你手机的音量开到最大。哎，这位朋友，你室友说你打呼噜，哎，他黑你，他在网上黑你，他说你平时睡觉打呼噜，哈哈。
叫夺笋。行吧，唱个歌吧，差不多了，又到了我们熟悉的音乐环节了。各位不要忘了，我除了这个做直播以外，演戏以外，我还是个歌手。